2月11号至16号，新加坡航展在新加坡樟宜展览中心举行。在2月11号的开幕式上，中国空军81飞行表演队驾驶歼10表演机，在恶劣气象条件下2度升空，穿云破雨，劲舞苍穹，分别完成单机和6机编队特技飞行表演，同样震撼全场。外国航空专业人士称，81飞行表演队在同一个航展日连续进行2次特技飞行，创造了历史。当天12点40分，航展现场细雨纷纷，云底高度仅300米。81飞行表演队的一架歼10表演机冒雨起飞，加力盘旋，蛇形扭转，上升横滚，小速度平飞，以8分钟的单机特技飞行拉开了新加坡航展飞行表演序幕。当时天气不太好，所以先进行了一个单机的飞行表演，一方面是展示飞机性能，另一方面也是侦察一下天气，看看天气情况适不适合进行大编队的，就是6机的这样一个特技飞行表演。13时36分，航展现场空域有的地方投射出阳光，有的地方却大雨滂沱。81飞行表演队6架歼10表演机冒雨起飞，以人字形编队低空通场，海面上空留下6道长长的彩烟，双机对头交叉，6机三角队俯冲斜筋斗，5机水平向上开花，单机小速度平飞。81飞行表演队15分钟的多队形特技飞行轮番上演，引来现场观众的掌声与欢呼。我们每一场飞行表演都会把我们最好的飞行水平和我们的最佳的飞行效果展现给观众，让观众看完我们飞行表演之后，在心中留下深刻的印象，也更增进对我们中国空军的了解，也更增强我们两国人民的情感交流。作为中国空军一张亮丽的名片，81飞行表演队的惊艳亮相，向世人展现出大国空军的自信，向世界展现了中国精神和中国力量。岛内资深媒体人施教伟在新加坡航展现场观摩了81飞行表演队的表演。在我身后的就是新加坡樟宜航展馆旁边柔佛海峡的一个水域。那这片水域呢，就是开幕式当天81表演队在这片水域的上空进行了新加坡的首次表演。这次81表演队在新加坡航空展的表演其实分成2个部分。那第一个部分呢是单机特技，它就紧接在新加坡空军的 F-15S 以及 AH-64的这个表演之后，81表演队也是现场唯一一个特技表演队。施教伟还看到有很多东南亚的华人华侨特意来到航展现场，就为了观看81飞行表演队的表演。他们看到人民空军精彩绝伦的特技表演，都感到十分振奋。因为我们知道，在整个东南亚地区有非常多的华人那这些华人看到来自于中国的特技小组表演队在现场进行表演的时候，其实他们的心情是十分激动的，他们的整个情绪是受到鼓舞。中国空军81飞行表演队首次参加新加坡航展，进行了单机、多机编队等飞行表演。值得注意的是，新加坡航展的飞行表演区域是在海面上空，这是非常特殊的。请教一下杜先生，为什么说相较于陆地上空，在海面上空进行飞行表演的难度更大呢？樟宜机场靠海，如果在这个地区进行精准的飞行表演，跟陆上相比，首先是缺乏地标。如果没有地标做参照，拐弯的速度、角度，包括航线都很难控制，需要通过仪表和计算以及队员之间的相互协同来准确控制。第二呢，在海上飞行跟陆地上空的气象条件不一样，像风力、温度很多方面有比较大的差距。这种情况下，要完成在陆上向海上的转变，那需要艰苦的训练，同时也需要良好的适应能力。中国空军81飞行表演大队的动作都叫魔鬼编队，上下之间、左右之间都是1米到2米的间距。这种情况下，在特别没有经过的陌生环境中，有比较大的风险和挑战。所以进场之后的各种训练，特别是对海洋气候条件的试验、风力以及编队的预流量，包括指挥控制，都会提出各种严格的考验。所以目前也展现出了中国空军在不同气象条件下克服各种不利因素，特别是海洋气象条件所带来的各种影响能力，在不断提升、不断发展。
新加坡到目前为止已经确诊70多个感染病例，该国卫生部也宣布了橙色警戒。随后有近70家参展商退出本届新加坡航展，但此时中国空军81飞行表演队在新加坡方面的盛情邀请下，排除万难如期赴约，赢得了新加坡政府的点赞。请教一下杜先生，特殊时期81飞行表演队为何坚持赴约呢？至少有2个方面的问题。首先，中国空军在全球各地所进行的飞行表演行动，并没有因为气象条件、其他条件，包括疫情条件而中断过。在俄罗斯、包括阿联酋以及其他国家的飞行训练都如约而至，也说明中国空军完全有能力在各种复杂的条件中完成各种飞行表演动作。无论是现在新加坡对疫情的颜色到底是什么样的等级，另外也说明中国空军在不同的环境中，特别是在极其恶劣的环境中，能够完成多种任务。你像在疫情爆发期间的2月9号、10号，中国空军完成了在台岛的绕飞任务，而且训练质量非常高。另外13号6架运20，包括其他一共11架大中型运输机，在武汉进行了各种机降行动。从目前看呢，都体现了中国空军在任何条件下的出动能力、保障能力和出色的指挥和训练水平。